兄弟们啊，东港大跃进啊，今天晚上第二条鲤鱼啊，看看有模样没，好看不？老铁们啊，观音阁刚上的巨物啊，巨鲤，大家有喜欢的啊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兄弟们啊，石门水库今天风大浪大，没法直播啊，这是第三回，又是一条鲤鱼啊。兄弟们，看看这鱼，怎么样？够个不？本江鲤鱼啊，看看看看看看。